台中市长林佳龙脱下西装来到台南，特地请假，全都是为了力挺同党立委陈亭妃。两个城市都会办，啊，那甚至是以台南市啊，这个在三月初的时候先办，那我们就重叠一段时间之后，那由台中呢把它这个整个活动哦，把它举办完成。因为像蝴蝶兰的这个产业主要在台南嘛，啊，那台中就比较好的这个会议展览的场地。和陈亭妃约好，一旦他选上台南市长，未来台中、台南要一起筹办2020世界兰花会议。而为了祈求陈亭妃初选顺利，两个人一同到公庙拜拜。陈亭妃更展开了37区370公里的铁马型拜票活动。陈亭妃准备好了，只有陈亭妃可以解决37区边缘化的问题，也只有陈亭妃可以用行动力。还有执行力，甚至沟通力，真正亲自走遍每一个乡镇。匆匆会完，大学长林佳龙、陈亭妃跨上铁马再出发。毕竟想抢得2018百里侯之争台南市长参选门票，可一分一秒都不能松懈。欢迎新闻台南报道。